深圳嘅街坊就真的要注意啦。最近深圳大鹏新区南澳监管所的執法人员就发现了技术升级的遥控作弊称。那这些依靠计算器遥控的电子秤究竟是怎样实施这个作弊的呢？这些问题秤是在哪里来的呢？看看。据南澳监管所執法人员刘华介绍，已查扣的这款秤配套的计算器上面有三个档位，四个按键可以操作，而且买货卖货都可以作弊，相当灵敏。按这个 MRC 键 ，MRC 是选择一点二五，还是这个一公斤的标准砝码，两斤的重量它就多了半斤价。如果我去买两斤的鱼，实际上我付的是两斤半的钱了。这个实验结果和记者暗访调查基本问题，在检验操作过程当中，执法员王卫发现计算器对电子秤的控制精准而且灵敏，距离远近基本都不受影响。这里是五米，我们再来按动一下按钮，可以看到计算器仍然是可以遥控电子秤的读数的。咁呢啲问题秤到底从边度嚟嘅咧？喺随后对涉事店主嘅询问当中，执法人员发现咗一啲端倪。他自己心里有鬼，我也不知道，我都交代他，这些东西就不要搞了。你这网上是直接买一个这个计算器遥控器，还是说是一套？应该是一套的吧。呢位店主将责任都推到员工身上，只系知道呢啲秤系员工喺网上买噶。网上系咪真系买到呢一种可以作弊嘅遥控电子秤咧？执法人员喺网上搜查发现，遥控电子秤产品并唔多，喺一间名叫做浙江百事达店铺销售遥控秤嘅网页上面，客言写住一日可以多搵几百蚊，操作方法携带纸条。店家表示，佢哋屋企嘅秤配嘅系普通嘅遥控器，配计算器要多加80蚊，全套448蚊，作弊读数全凭自己调。你話呢啲能夠發明呢一種作弊稱嘅人咧，個個都係醒目仔、聰明人嚟噶嘛？如果能夠將呢啲聰明才智用喺正途上面、用喺正釘上面，發明一啲真正便民惠民嘅嘢，你話幾好啊？